Hello， 大家好，这一集要介绍如何快转影片以及放慢影片的速度。选到要调整速度的影片，再按下滑鼠右键，选到 Speed Duration， 在 Duration 这里，它显示我们目前影片的长度是11秒钟又10个影格，可以在 Speed 这里把100改成200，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影片变成5秒钟又20个影格。速度就加快了1倍，我按一下 OK， 按一下播放，看一下效果。零基础学会 Premiere 让你的影片更精彩，这堂课会和大家分享。这样影片速度就加快咯，可是它的声音也变调了。我们再来调整一下它的声音，对着影片按滑鼠右键，再选到 Speed Duration， 在 Maintain Audio Pitch 这里打勾，按一下 OK， 再试播一下，将照片、影片透过 Premiere 后置，呈现出更引人。这样声音就会恢复正常。如果要放慢影片速度的话，就对着素材按滑鼠右键，再选到 Speed Duration， 在 Speed 参数这里输入小于100的数值，速度就会变慢。我现在输入50，速度就会从原本的11秒变成22秒，放慢了1倍。再按一下 OK， 再按一下播放，试听一下。更精彩，这堂课会和大家。这样影片就变慢速度播放了。我们这一集就介绍到这边，下一集会介绍制作影片定格画面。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